今天来把这一泳池的马卡龙泡沫球全混了，你们猜我能把它变成一个超大的马卡龙球吗？还没有混合过这么多的泡沫球，先来一小块泥试一下，感觉泥太少了，远远不够呀，多来点。哇，这个沙沙声太解压了吧！希望混合完这一泳池的泥，我能瘦两斤。最近大叔带我光吃光吃的，又胖了好多。哎，辛辛苦苦减肥那么久，一吃就回到解放前了。这泥还是差了好多呀，把剩下的都加进去吧。本来是要送给小粉丝的，这次再不成功我也没辙了，粉色的泥都用完了。历尽千辛万苦，泡沫球终于全都被泥粘上了，但是为啥和我想象的不一样呢？说好的马卡龙大球呢？